要走到这一步了，韩立，你准备好了吗？你掌心的温度，催开花万丛。你胸腔里还有不熄的火种，无名的水土光芒火木四灵根，在落暗夜选。里奔涌，眼里的火从未被毁灵根夜色散修冰冻。我这位主人还真是不容易啊！你沉默的坚持，以你的资质，服用再多的筑基丹，也到不了筑基期。走过迢迢万里，是你的行踪，再微小的梦，也不会被冰封。来时的路，那怎么毫无已灵气？唤醒了季风。嘿，脚步不停歇的人，正在创作最动人、未写完的剧本。1万种可能都在你手掌眼神，每一次呼吸奔向永恒的晨昏。嘿，同路走一程的人，谢谢曾经的缘分，我们挥手暂分，举杯敬爱与恨，也敬眼泪温存，清晨再出发，去往新的旅程。韩立，你也修炼了上百年了，你有见过哪个伪灵根结元婴的？或许起点越低，遇到真正改变自己命运的机会时，就会抓得越牢。哥哥，丽儿，灵根资质太差，天资又差，没有灵根，真的不能成为修仙者吗？也许脚下长满跋涉的泥尘与裂痕，但手中还握着出发时那片月轮。若长路无灯，若四野无人，也会有一束萤火点亮星辰。嘿，脚步不停歇的人，总是风霜在欺人，未褪去的天真。1万种可能都在你手掌眼神，每一次呼吸奔向永恒的晨昏。嘿，同路走一程的人，谢谢曾经的缘分，我们挥手暂分，举杯敬爱与恨。也许这世界很大，也很危险，但我还是想继续往前走。去往新的旅程，举杯敬聚与分，也敬每个凡人，珍重再出发。这里是青牛镇五里沟，我叫二愣子，您看着就像是有本事的人，要是我以后也能像您一样就好了。你啊，一定可以的，只要知道想去哪里，还有自己是从哪里出发的就好。